所有新手养猫家长，我最怕你们给猫用这8样东西，因为你们要都知道了，我就没法在你们身上挣钱了。第一个果根素，小猫最常见的上呼吸道问题，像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，那你要是吃药的同时再配合上它，小猫也不咳嗽了，也不打喷嚏了，这个还是中药制剂，就是剂量很好掌握，最主要的还是安全。就这玩意儿，宠物医院咋的也得卖180的，咱也不知道厂家是咋想的，网控价干稀碎呀，你就自己上网上买，那价格得差10几倍，买一瓶也就10几块钱，你说你知道啥药也没事儿，就这玩意儿你要按说明书上吃，每公斤体重1到1.5毫升，还真不一定好用。但是你要按每公斤2毫升吃，一天再吃个2次，连续用它个1周，那小猫呼吸道症状你自己都给整好了。但是咱话说回来，就这个东西它不管多好使，我都不可能告诉你，因为你要是自己都能整好了，那我开宠物医院还挣啥钱？第二个，乳酸菌素片，就你们平时买那个宠物专用益生菌，别看你花了不少钱，但和我这个比还是差挺多的。你像小猫消化不良、肠炎，还有轻微的腹泻，就咔咔给它整2片，谁用谁知道啊，那效果可老好了。但是你们要都这么干了，那我那宠物专用益生菌可就卖不出去了。第三个，可乐必妥滴眼液，成分呢是左氧氟沙星，小猫要是眼睛发炎红肿，你要是给它拿医院来，我这小刀一挥，一套检查下来，再给你开一个宠物专用的消炎眼药水，含泪都得赚你个200多，这钱可太好挣了。那也不知道你咋知道还有这可乐必妥，我还学会用量了，一天竟然能给它滴5回，早起睁眼1回，洗漱完上班走之前1回，晚上到家滴1回，吃完晚饭再滴1回，关手机上床睡觉又来了1回，这节奏让你踩的也太他妈好了。那你要是都这么用，小猫眼睛2、3天不就好了吗？那你说我们医院给宠物专用的眼药水，那可卖谁去？第四个，加巴喷丁，大部分的小猫胆子都非常小，所以平时出门爱应激，咱宠物医院有专用的费洛蒙，咋的都得卖100多，价挺贵不说，效果也是因猫而异。但也不知道是谁说的，可以用人的加巴喷丁，这玩意儿你要出门半小时前给它吃上，那未来的6到12小时，就不管你是出门坐车还是去宠物医院做检查，那小猫待着可老得劲儿了。那你们要都这么干了，那我还挣啥钱？所以剂量我是不可能告诉你的。第5个，醋酸钾强运动片，小母猫发情，轻则嗷嗷叫，重则乱尿尿，因为它发情心里刺挠，我还留味儿。就咱医院也试过很多种抑制发情的药，但是效果确实没有这个醋酸钾强运动片好。5000克以下一天1片，5000克以上一天2片，如果效果不好可以加量，连吃3天基本都能消停。但是有2种情况，就吃它没用。第一个就公猫吃了没用，因为它是调节雌性激素平衡的。还有就绝育之后的母猫，如果还有发情症状，用它也没用。那你家母猫要是绝育完之后还有发情症状，那你是不是得带它去医院做一个 B 超，看看是不是没做干净？哎呀妈，你说我这嘴都给秃噜出去了。第6个，奥美拉唑肠溶片，这个是一种常用的胃酸抑制剂，像小猫的胃溃疡、12指肠溃疡，或者是胃酸分泌过多影响食欲那种，用它都好使。正常就是一天吃2次，每公斤体重1毫克。那你说你吃就吃呗，你咋还配上磷酸铝凝胶了呢？这个磷酸铝凝胶那可太好了，能在胃黏膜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。这俩东西要是一起吃完，小猫肠道也舒服了，哐哐的也会爱吃东西。那你让我们医院的止吐宁还有保护肠胃的药，那可卖谁去？就这俩东西，那老败家，把我们医院的营业额直接拉低1半。第7个，高锰酸钾片，就有一些养猫老手平时家里日常消毒，他不买宠物专用的消毒剂，他买人用的高锰酸钾片，完自己兑水调，那玩意儿便宜呀。完我就寻思你就用吧，那剂量你肯定掌握不好，这玩意儿剂量大了，看你不把小猫呛出问题了。结果人家还学会调剂量了，就告诉我根据颜色可以辨别浓度，像这种深紫色的一般就是3/1000的浓度，用来杀菌消毒，还能去异味。像这种粉红色的差不多就1/1000，那可老安全了，清理食盆水盆都没问题。整完一通风，那家伙可真专业，整得我这宠物专用的消毒水卖不出去了。完我说你这玩意儿呢，只能杀菌不能除味，结果他买了2块钱的硫磺皂，把一小块兑温水里了，那一喷，哎妈，这组合把我们宠物专用的除臭剂也给干掉了。就我上个月囤了好多货，你说这可咋整？第8个，小儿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，这玩意儿我真不敢说呀，这都不能算平替，它和宠物专用的苏诺是一模一样的，连使用剂量都一样，都是每公斤体重12.5到25毫克。像小猫的细菌感染就没有它不管的，安全完效果还好。举个例子，你看小猫打喷嚏、流鼻涕、皮肤发炎，还有膀胱炎，包括那小猫软便拉肚子，用它都好使。宠物专用的苏诺一片最少6块钱，完它这个一袋能顶3片，才1块5。现在这宠物医院可是真卷呢，本来指着开药挣点钱，结果给来了7个平替，就1个果根素是宠物专用的，我还贼拉便宜。就这几样，那新手养猫家长都学会了，养猫1年咋的还不得省个千8百块呢？可快别说了，我这个人没有底线呢，嘴不严。